这个今天呢，五一国际劳动节啊，王老师讲这么多有趣的故事，今天给我们带来的第一首歌是什么呀？我想唱一首，第一首唱一个《笑比哭好》。嗯，因为这个歌呢，也是反映这个安全生产的一部电影的插曲。对，这个电影的名字也叫做《笑比哭好》。这首歌严格意义上讲，就是王杰士老师给唱火的。笑比哭好，笑比哭好。当时唱的时候呢，是跟这个谢丽斯我们搭档的时候唱的。嗯，这个是在哪儿拍呢？是在大连造船厂啊，就反映着安全生产的。所以呢，就是五一劳动节嘛，对，就把这首歌，哎，献给大家。你是喜欢哭来还是喜欢笑啊？我看如果能笑还是笑笑笑笑笑。在生活当中忧愁苦闷虽然免不掉，人生路上幸福欢乐总是会找到。在生活当中忧愁苦闷虽然免不掉，人生路上幸福欢乐总是会找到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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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啊，朋友，你是喜欢哭来还是喜欢笑？啊，我看如果能笑，还是笑笑笑笑笑。看春晖大地阳光明媚，青春多美妙，千万不要泪水浸泡自己寻烦恼。看春晖大地阳光明媚，青春多美妙，千万不要泪水浸泡自己寻烦恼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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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笑比哭好，笑比哭好，笑比哭